我看到这种表面上有色花的石头，我也会去冲一下，毕竟谁不想暴胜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藏宝大师兄啊。今天我们再来开一期韭菜盒子拆盲盒给大家看，又是从云南过来的，什么？从云南过来，要不要喷一些好，来继续拆啊！我很慌啊，大家经常从瑞丽寄点包裹给我，瑞丽那边很严重的，这是里三层外三层的，到底是什么东西包的这么好？我又可以单独水一期了，哇，这么多啊！一份、两份、三份、四份、五份，这份已经掉出来了，我们先看吧。这什么啊？这又帮我切好了，大家是有多心疼我的锯片？冤种春带惨啊！分析完毕。哦，它这块石头切垮的哟，看到没？它表面上这个色很阳啊，一切进去色都没长进去啊，稍微出了一点点色。这是一块切垮的石头。我跟大家说一个事啊，表面上但凡出现这种很阳的色花，这块石头一定不吉利，而且它的种也在这里，表面上还是很细的，但是里面的种很差，是冤种。这一块啊，再下一个。不知道这位韭菜大哥又是被割了多少，这个也不算那个。如果是我看到这种表面上有色花的石头，我也会去冲一下，毕竟谁不想暴胜呢，对不对？这个，哦，同一份材料，稍微带一点紫底啊，不过是一个冤种，这个也是。哦，这个舒服耶，这个色花看一下，阳色，这个属于很典型的阳色，但是它不够辣。什么叫辣？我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色标，我以后就有色标了，这个才叫辣，这个对比起来还是差一点啊。花了3800买了一个色标，下一块有没有什么满色的给我搞一个出来？这个也是一个差不多的废的，这个没有用，色也没有，冤种，给它归归类，这两个归一类，这一个它归一类，面上没表现。我真搞不懂他们切石头怎么切的啊！你看他们切石头怎么切的？你看这个裂很明显在这里，看到没？他给你在没裂的地方来了一刀，有裂的地方他不给你切，那这样子取牌型很难取的。你们也知道我切石头啊，或者说在我这里买的石头，我都是按裂先给你们切完的。但是像这种他表面上跟你说有牌子，其实他都没有切在大裂上，这个就是一个很偷懒的行为。所以说我们这边服务，我们这边态度还是很好的，这个就跟我们做雕刻一样的道理，他不管石头他就给你雕龙上去。那有时候我们也会雕龙，我们雕龙怎么雕呢？我们雕龙要看这个材料怎么分布，哪一部分种水好，哪部分有裂，哪部分有色花啊，是吧？那机雕它雕龙可不是这样子的。再搞一下这个，哦，这个也是带色的，一点点啊，刚刚差不多，色比刚刚稍微辣一点点，对比一下，看到色比刚刚的稍微辣了一点点，它比较浓了。像你看，哇，这个也有色，你看这里也有色，不错哈。这都是啊，这个就没有什么价值了，这个色只一点点，这种东西就没有用，这个也归到这一类去，也没有色，也没东西，冤种见少，冤种到底是谁？然后。等会大哥又来一句，你收不收？我给他多少钱？500。看看这个，这个表面是有色花的，看到没？色花进去了，但是进的不深，明显的切垮的脸，这个也是带点色的啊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这一项也给大家拆完了。然后这块石头我知道是谁寄的，他寄之前跟我说了。他说要寄过来给我雕刻，我当时跟他说挑一块或者挑两块稍微做一下就行了，因为这个石头它的种水啊还支撑不起一个太好的一个雕工，只不过它这个色特别阳，然后的话我们可以做一点俏色巧雕的东西，比如在色上面雕一个小蚂蚱呀、小蜻蜓啊，然后做一只小虾，或者说是做一个小蜜蜂在上面都可以。其他底板的话就尽量不去动它，或者把它处理成一个石纹的天然石头的一个感觉，上面绿色的东西雕一个小昆虫，哦，这个东西还是蛮有意思的。所以的话，那我们后续就给大哥进行一个雕刻了。那我们这一期就相当于一个颜色的一个绿色的一个鉴赏吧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图片是什么样的。这个当时它图片是这样子的，对吧？图片上看上去特别干，特别差，也不好好对待石头，也不好好拍给粉丝看。那这块石头可能如果在我这边它不带绿的话，我也会不好好的拍给粉丝看，因为这个石头本身我已经觉得它没有什么太大的价值了啊，我随便拍一下，不要浪费大家的时间说这个石头就比较差。但是这个石头带色，并且这个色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实物是比图片上的辣很多，是不是？那我们也要跟客户说一下，这个颜色还不错，对不对？好好拍一下，浪费这个一两分钟没关系的，为了这点色。我们接下来交给翠尾们一个环节，打打架。这么多石头，你现在按你们的一个这么长的时间，我们也发了100多期视频了，按大家来打架的话能够打多少钱呢？评论区见，主播们祝大家生活愉快，拜拜。